我说大妹子，怎么外面还磕蛋？赶快放进去，别再把孩子冻着凉了。哼，你有所不知，这颗蛋是隔壁老王的。大妹子，你可以啊，几天不见，你都给老王下上蛋了。大妹子，昨天还好好的呢，今天怎么想不开了？我说姐妹们，你们听说了没有？他整天跟隔壁老王勾三搭四的，哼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鸡。哎，铁公鸡，你怎么在外面站着？这都下雨了。你以为我愿意在外面站着呀？昨天晚上打 PK 没有大哥，又打输了，哼，我在这做惩罚呢。我去，你这做完惩罚就是不一样啊！你看看这脸蛋，你再看看这鸡爪，哎呀，真白！哎，谁也阻止不了我打篮球。哎，怎么这么高呢？哎，我就不信我够不到。哎，打篮球去！好啊，你个铁公鸡，竟敢背着我去打篮球！我剁了你！我打篮球怎么了？我操！我打篮球怎么了？我就打，也不打听打听，我鸡老三，哎呦，怕过谁？